今天介绍的是1:18声光摩轮水泥车搅拌车，真实模拟的机关，让小朋友体验水泥搅拌的乐趣。它的包装是开窗式的设计，那它整体呢可以去看到它的这个大小，还有它的颜色。那它是适合3岁以及3岁以上的小朋友。然后旁边呢有提到它的这个功能特色，有声光，然后惯性行驶以及早教的故事。它这边有一个小小的示意图，它可以去体验这个水泥车它的这个运作。而在背面的地方呢是它的功能的示意图，然后还有一个简要的说明。那待会影片后面会做详细的介绍。那再来，它的上方呢有做这个手把的设计，所以呢搭配它整体的一个彩盒的包装，非常适合拿来送礼。里面的内容物有水泥车1台，还有旁边这边有一个小铲子，它可以把它取下来，然后小朋友可以去拿这个小铲子去玩。那它整体呢都是用这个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的，所以呢都有做这个圆润打磨的一个设计，所以它的边缘呢也都没有任何的这个毛刺。而它的造型呢是一个水泥车的仿真造型，然后呢它的这边有这个后照镜，也可以去这样子的移动。然后它后面这边的这个管子呢，也可以这样子的左右移动，以及这里的这个小机关是可以去转动我们的这个水泥车。然后上面这边还有这个声光的功能，那待会我们也会再一一的介绍。那在介绍声光功能之前呢，我们要先装入它的电池。电池位在车头的这个地方，我们先将它的螺丝来去拆开。那这里呢，它需要2颗的4号电池。那这边电池要自行购买，请记得使用全新的碳芯电池，因为碱性电池容易因为电压过高造成玩具的损坏。那装入好电池之后呢，我们再把它的盖子盖上。那这边总共有4个按键可以去点选。那按下任何一个按键的时候呢，它的前面这边都会发出这个灯光，而它的音乐就会从这个圆形的地方来去发出。那我们先按下第一个，是这个汽车引擎的启动声。它总共有2种。那第二个呢是它的音乐，那一样就是切换就换下，按一下，总共有3首。那再来就是早教的故事，总共有2个。那最后一个是一个欢迎的语音。小朋友，宝乐金玩具乐园欢迎你。那可以看到我们前面这边都会有红色的这个灯光。接着我们来介绍它水泥车搅拌的功能。那主要呢是要去做这边这个黄色的机关的这个旋转。那它可以去让我们这边水泥车里面的东西来去从这边的一个洞口，然后这样子的流出来。然后呢，这可以去放一些砂纸或者是那种红豆啊、绿豆的那种方式，可以去让小朋友玩。那这边呢，我们放这样子的这个小球来去做一个示范。那它这边的这个小铲子呢，也可以让小朋友这样子取下来，然后可以把这样子的一个小球放在盒子里面，然后让小朋友可以去这样子捞起来，然后装入到它的这个水泥车里面。那这可以慢慢的去训练小朋友他的一个手部的肌肉，还有他的一个专注力。
那当我们的这些小球都装入到这个水泥车里面之后呢，那我们可以去转动这边的这个黄色的机关。那这个时候呢，你的这个流出的这个管道，它可以去移动这个方向。所以呢，我们这样子放着的时候，我们可以稍微移动，然后对准这个我们要倒出来的这个盒子的地方。那转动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顺时钟的来去旋转，然后让我们里面的这个小球可以去滚出来。那我们这边示范一次，那可以看到我们这样子小球呢，就从这个管道里面这样子的取出来。那我们近一点看一下它里面的这个构造。那可以看到我们这样子旋转的时候，然后它里面的这个管道会让我们的小球一颗一颗的这样子带出来。所以说顺时钟的时候是可以让小球这样子倒出来，然后逆时钟是可以让它放到更里面的这个位置。所以呢，我们必须要顺时钟的旋转。那这样就完成了我们搅拌的一个过程。那这是非常可以让小朋友去认识整个水泥车它的一个构造以及功能特色的玩具车。而这款砂石车呢，它的这个轮胎是一个磨轮的设计，它的前面的前轮的地方是一个磨轮的设计，那后面是带动的一个塑胶轮，所以呢，小朋友可以就是轻推，那我们的砂石车就会前行。所以它如果推得越大力的话，那我们的这个车子它就会滑行得更远，是非常适合成长中的小朋友。具有丰富的功能与模拟机关的水泥车，一起来体验看看吧。